不守礼貌的小猫咪，小雪天，请你真的一我是长颈鹿，这个可以播吗？欢迎收看波波接力趣，大家小时候听的儿歌跟我还是同一批吗？你还记得怎么唱吗？我们今天准备一些怀旧儿歌要来考考路人们，走吧。想问一下你们小时候听过哪些儿歌？坐年球，泥娃娃怎么唱？泥娃娃。哦，我现在变成吉娃娃了，应该是小甜甜吧。我有一个女孩小甜甜，我竟然知道。小甜甜，无敌铁金刚，妹妹背着洋娃娃。哦，这首还记得这首怎么唱吗？我要唱出来吗？对啊对啊，第一首。背着洋娃娃，走到花园来看花。玛丽有只小绵羊算吗 ？Mary have a little sheep。Little ship, little ship 是这样吗？第一题就是小星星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。啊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放光明。对。那你刚唱什么？我唱什么？我不知道啊。放光明。啊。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就是小星星，满天就是都是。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。小眼睛还是小星星？小眼睛，小眼睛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有没有觉得两个大男人在这边很尴尬？造飞机，造飞机，造飞机，来到青草地，蹲下来，蹲下来。你唱得好深情，蹲下去，蹲下去。我从什么什么什么里忘记了，然后蹲下去，蹲下去，我坐飞机，蹲下去，蹲下去，我坐飞机，换着哟，飞机就到起，飞上去，飞上去，飞到白云里。哇，厉害！火车快飞，记得怎么唱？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穿过山山，越过小溪。肚子饿了，肚子饿了，是吗？穿过高山，越过什么？山丘。越过山丘。哦，越过小溪，然后屋子什么几百里。屋子穿过几百里，这样。几百里。对，几百里。几百里是吗？嗯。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看见真欢喜。哇，好厉害。哎，真的是，我发现你唱歌很好听哎。蝴蝶蝴蝶，记得怎么唱？他很怕乱起 key， 低一点。蝴蝶，真的真美丽。这首很难吗？金丝，闪闪发光你。发光一样，LED 的吗？你爱花儿，花也爱你。你会跳舞，他有欢喜吗？他有甜蜜。哥哥爸爸真伟大。嗯。哥哥爸爸真伟大，妮妮到我家，妮妮到我家，妮妮是谁？妮妮到我家，飞过去张达，去张达，大张扫地，哎，打仗到后来就是长大哎。爸爸，家事不用你牵挂，只要我长大，只要我长大。下一题是三轮车。说奇怪不奇怪？那你觉得奇怪吗？非常奇怪啊！我觉得不奇怪，你就找钱呐、啊。这种老太太不是都不喜欢找钱的吗？是这样吗？那他们就说啊 ，Benson 啊 ，Benson， 边找啦，边找，弄好的。就是多给一点没关系啊，都给小费这样子。对啊，喝那么清楚干嘛？我要能认出来，现在清楚太累了。妈妈的金句。两只老虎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，跑得快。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尾巴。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耳朵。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耳朵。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耳朵，真奇怪，真奇怪。哎，有默契耶！你的版本怎么会一样？好厉害哦！好，大象。大象，大象，你的鼻子怎么那么长？妈妈说鼻子长才是漂亮。那有听过长颈鹿版吗？长颈鹿没有。妈妈说什么？
我是长颈鹿。这个可以播吗？好，还记得王老先生有块地后面怎么唱吗？然后呢？他在天边养小鸡呀。王老先生有块地呀，咿呀咿呀哟。他在天边养小鸡吗？对，咿呀咿呀哟。对，咿呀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没有，对，后面他有忘记了。这里鸡那里鸡，到处都在鸡。小毛驴怎么唱？我有一只小毛驴，我从来也不骑。有一天我心血来潮，骑车去看戏。我手里拿着小毛驴，小毛驴呢，请你真得意。我手里拿着什么？小什么？皮鞭，对 ，SM 用的那种。我手里嘛，不知怎样，哗啦啦啦啦，我掉进水沟里。掉水沟里吗？不是水沟里吗？真的咦？不知怎么，哗啦哗啦哗啦。我拥有一只小毛驴，我从来也不骑。你不要作死。有一天我心血来潮，骑着去赶集。我手里拿着小皮鞭，我心里真的咦？不知怎么滑，摔了一身泥。哦，有听过 YoTV 的其他首歌吗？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捏捏捏捏泥巴。我只知道什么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捏捏捏捏。你就是捏捏捏捏。你要捏什么？你要捏去哪里？捏哪里啦？让辫子黄标什么意思啦？捏泥巴，一个圆圆，捏一个方方，捏一个汽车。也不骑车，爸爸爸。那你有听过现在小朋友最流行的那首 Baby Shark？ Baby Shark， Baby Shark， Baby Shark。哦，是 Baby Shark。你们是讲无止境的 Baby Shark， 嘟嘟。The Baby Shark， 嘟嘟嘟嘟嘟嘟。Baby Shark， 嘟嘟嘟嘟。Baby Shark， 嘟嘟嘟嘟。不过现在小朋友比较喜欢唱 Let It Go， 那个是魔音传。为什么？有听过爹妈嘎吗？爹妈嘎，爹丢他，没救阿爸，没迪卡。然后迪卡后面不知道什么，然后什么腰脆筋啊，老脆暖。爹妈嘎，爹丢他，救阿爸，没迪卡，迪卡。爹妈嘎。两条卡叫阿爸，买地卡，地卡好温暖暖，腰脆筋那老脆暖。哇！你们是悠悠 TV 的年代吗？不是，那时候有电视了吗？我小等一下。有电视啊，但是我们小时候没有在看那个东西，我们小时候是看仓田沙奈、金刚战士，我们不太信那什么哥哥姐姐那一套。那你知道什么东西插到女生还不自知吗？太难了，我放弃。答案是火车，不知穿过几百里。几百里？对，几百里。